上次我们只走了莱利水段，这次计划从莱利水上山，然后往司马沟方向走，穿到药王谷景区。药王谷景区里面的樱桃谷登山步道也是山水穿越步道的一部分，是红螺山险的必经之地。当然了，对于红螺山险，我们只有敬畏之心，没有挑战之意。看，从这里就是去先扫那个码，去领那个绿标了。这个是距离莱利水停车场还有7公里。好嘞，哎，好，谢谢。看，他扫了那个健康码和行程码，他就会给一个这个绿标，然后可以贴在那个肩膀上。上次说可以贴在手机上，大家千万不要贴手机上，那个后面的胶特别粘。上次贴完之后，我们就报废了2个手机壳。现在这里就是到了药王谷和破风岭的岔路口了，往左边走就是去莱利水的。去莱利水村的。哎，谢谢啊。现在就到莱利水村这里值守的地方了。之前我们用那个绿标可以直接过的，然后现在好像规则改了，就是还是要扫健康宝，不过也没有关系，就扫一下就行了。看，我们又到这个停车场了，这边就是山水步道的那个石碑，前面这里就是上次的登山入口。不过这次呢，我们就往这里面的台阶步道上山。哇，听一下这个鸟叫声。今天来的比较早，那个先山里面都是雾啊，好大的雾。往这个台阶步道上山，要比上次从那个野路上山要好走一点。然后上次走过之后，特别喜欢这个台阶步道，走在这上面特有感觉，所以这次就选择从台阶步道上山。上次都是下山的视角，这次看一下上山的视角。就是从台阶步道这里上山的话，看不到红叶，野路那边可以看到红叶，不过到后面都能看到啊。爬了2.5公里，我们就从这边的石台阶上面走到这个上次没有路标的路口了。这边就是继续往司马沟方向走的路，这边呢就是上次从那个有路标的3岔路口走过来的路，然后我们现在就继续往司马沟方向走。上次就是从这边下山的嘛，然后这次就是从这里上来的。从石台阶上来，我们大概用时是1小时20分钟，就到这个无路标的路口这儿了。岔路往前走应该不到100米吧，这里又到岔路口了。这边是右边的道路，然后我们是往左边这边走。哇！在第2个岔路往前200-300米吧，就开始下坡了。然后第一个下坡就是有几十米那种非常陡、非常滑的路段。那段路刚才没有拍，因为那一段路都是蹲着这么扯着边上的枝条滑下来的。下完那个陡坡就好了，这边的路就好走了。现在走这种乱石路。總需轉身告別去，展開青春之旅豁出去，掃起難離情緒，不必相信，此刻請快回去，輕輕一聲再結想別睡，說過了再會定必重聚，日後沿途裏記憶中的每天充滿樂趣，看遍了世界都不可以比。海深偏偏偶遇你，舊日曾陪我有多麼凄美，花光了運氣，看遍了世界都不可以比，多麼驚喜只因你是你，只想跟你在一起，縱使分隔亦更
这里还有这种石头砌成的小房子，不知道是做什么用的。这里还有石头摆成的桌子和凳子的样子。这边有少许的那个黄叶，看往这边上下来的。这旁边有个小水潭，这里形成了一个小溪。刚从对面山过来的，然后跨过这个小溪流就来到对面这儿。这它其实也是一个岔路口，这边有往上去的路，然后这里还有一条继续往前的路，我们就往右边这条路走。现在走到这个谷里下面，就一路伴着这个小溪流的流水声。这个小溪流里面我还看到有户外彩带，但是我们不往那边走啊。看完这个小溪流，我们继续往右边的这个道路走。看，沿着小溪往这边一直沿着这个乱石走过来，走到这儿，就看到那个山水步道的入口了。从入口一上来就是起点300米，还有6公里。虽然从山水步道的入口进来写的是步道，但是其实里面并不好走啊，也是从乱石里面爬。之前在树林里一直下山，一直下山，现在从步道就不停的上山。我感觉我们爬了好久啊，居然才600米。从山水步道600米之后，它就是这种石头砌成的步道了，要比之前的那种乱石路好走太多了。也就是在总里程6.6公里之后的路，在总里程8公里的时候，道路旁边就做有这种围栏了，应该是现在到药王谷景区内了。哇，看一下这边的山，哈哈，这围栏就那么一小段。这里写着游客禁止通行，这个牌子就是为了防止那个来景区游玩的游客走到野路上面去。然后现在不是从这条路过来了吗？它对面这条路是可以下山的啊。看到上面那个小屋子了吗？那边等下就到自由碑那里了。既然已经都爬到这了，一定要去自由碑那里看一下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再往上走，顺便看一下药王谷现在红叶的情况。药王谷现在不是近2年成为看红叶地方的新秀了吗？这里看路牌了，山水步道、来丽水段、司马沟段。自由碑了。看一下这山上的情况。你知道我姐家那孩子，就那时候作的那段期间，不是也没啥可吃的吗？然后给他拿回去吃，他也不乐意。拍完自由石，我们就往房子这边的道路走，从这边下山。如果大家时间够还有体力的话，可以从我走的这条路的对面那条路逛一下这个景区，再出去。我就直接下山了。现在秋天山上冷，山谷里面也冷，来的话多备一件外套，我觉得挺有必要的。看一下这红叶，我觉得在今年红叶大环境不好的情况下，能看到这些红叶，我已经很满足了，我觉得已经很不错了。我的要求并不高。
看对面那个山其实挺红的，但是因为今天阴天，在视频里面看不出来。药王谷景区它离破风岭景区差不多只有3公里左右，但是药王谷的人要比破风岭少很多。不过药王谷虽然它开发成景区了，但是其实它里面的开发并没有那么成熟，还是有点野山的味道，就是有这种石台阶，比野山好一点，但其他的就跟野山差不多的。其实它这里开发成景区确实也有它自己的道理哈，它这里的红叶还是要比走野路那些要好看一些，要红得多一些。看这里就是樱桃谷登山步道的牌子了，樱桃谷登山步道的起点就是在药王谷景区里面的起点，所以咱们离下山的那个路口还有1.4公里。他们正常的话是从这上来的，然后我们就现在从这里下去。现在来那个红叶已经掉差不多了，只能看到很少一些。就是有一些要求的朋友就可以不用来药王谷这边了，因为肯定看不了多少了。没什么要求的可以来逛逛，毕竟这边还是人比较少嘛。都快掉完了，光秃秃的。这边看一下，站这里看一下这个山头的红叶的情况。这个山坡上就是那个小房子，自由石那边。啊，转一圈看一下吧。總需轉身告別去，展開青春之旅豁出去，收起難離情緒，不必相信，此刻請快回去，輕輕一聲再結想別睡，說過了再會定必重聚，日後沿途裏記憶中的每天充滿樂趣，看遍了世界都不可以比。海深偏偏偶遇你，舊日曾陪我有多麼凄美，花光了運氣，看遍了世界都不可以比，多麼驚喜只因你是你，只想跟你在一起，縱使分隔亦緊記。好，现在从步道里面出来了，这就是它的登山入口和出口。看一下这个药王谷的登山步道，原来是叫樱桃谷登山步道，现在已经改了。其实上面的印子还能看得出来，以前是叫樱桃谷登山步道。哦，这里石碑这里还写的是樱桃谷。现在已经从药王谷景区里面出来了，然后来丽水到药王谷的穿越就走完了。总里程大概是11公里，用时约5小时50分钟左右，累计爬升约770米。大家如果是把车停在山水穿越步道来丽水的停车场那的话，从药王谷景区门口到来丽水停车场那大概有5公里左右。如果走过去的话，应该要1个小时。除了走过去，还有一种方案就是从这里坐房山12坐4站到破风岭景区那下，然后还剩2.6公里左右，然后应该走只要半小时。如果没有什么户外经验的，就不建议跟着走了。因为虽然没有什么危险路段，但是就是有几段还是非常不好走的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拜拜。